雪伦师母，你们好，欢迎你们再一次来和我们大家一起聊。上一次呢，记得你们两个人讲了一个冰激凌的故事啊。其实我们有很多这样的故事，都是夫妻两个人之间闹一些小矛盾，看似小矛盾，甚至差一点把你们的后来的婚姻都毁掉哈，因为你们那时候还没有结婚，只是谈朋友。那我们的宋恩牧师是很理性的要把握大局，掌握经济命脉啊。雪伦师傅呢，不管那一套，我就想吃冰激凌，我就想吃冰激凌，而且我就想现在吃，你不要跟我讲道理哈。所以就差一点就是没有了后来你们的人生旅程。今天呢，就想来再请二位聊一聊，在你们的这个生命当中在各样的旅程当中所发生的这些小故事，好不好？那今天谁先来讲呢？师母来讲吧，哈。我们要是自己夫妻关系，对不对？在旅行中吵架什么的如果我们只是普通人哈，那就只关我们自己的事，对吧？高兴不高兴也不干别人的事，对吧？我们自己解决就行了。但是呢，当你身为有点半公众人物那样的角色哈，就是暴露在群众的眼光当中是牧者的时候，哇，这个牵扯就很大了，对不对？尤其是我们在初期，就是说结婚初期的，我有之前提过，我们移民加拿大的时候结婚才1年出头，其实是新婚、新移民、新教会职场全部一起来了，哇，前面那3年简直是痛苦到了极点后来终于在祷告已久神感动我先生，我们终于能够他终于愿意去我们跨省去卡加利参加夫妻恩爱营，对吧？刚参加完，那个时候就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我们一对夫妻接待我们，他们就想着，哎呀，这小牧师师母来嘛，蛮难得的想吃什么呀？介绍你们去吃这个韩式烧烤约好了刚参加完这个恩爱营嘛，多住个2天在离开之前想请我们吃一顿饭我记得呢，我们就那天就有很多的这个事情要办包括我们要去 IKEA 看一看找一找，因为我们那时候住的是一个很小的只有5万人的城市很多东西都没有，所以去了大城市就把握这些机会嘛在 IKEA 我们就吵架了为了什么事我还真忘记了然后呢吵架了，那时候就没解决嘛，就心里就2个人都堵了一口气结果呢那个太太要来接我们了，然后先生已经去韩国烧烤等我们，然后太太就过来从 IKEA 接我们，要带我们过去那个时候我先生就很气他就上了车，然后就说我不吃了，我生气，我不吃了然后那太太还哄我们，你知道吗？好，牧师听你的，可是他的手跟脚还照样把我们开过去他没有没有真的听他的，就是发脾气的小牧师他没有理，他就继续开，然后就把我们就载进去了。那一顿韩式烧烤应该是很美味很好的回忆的全部在眼泪当中度过他在这个中间就一直就赌气然后就觉得我得罪他呀，然后然后那两个夫妇就一直劝哎呀，我是妈呀！我说这个牧师师母做到这里也太绝了，你知道吗？我们才刚上完夫妻恩爱营人家请我们吃个饭，吃成这个样子然后他就赌气不愿意吃，真的。然后他们就一边劝一边烤那个韩式烤肉然后姐姐来吃，放进碗里他说不吃，我不吃，然后我就流着眼泪，吞着眼泪吃，你知道吗？哇，那一顿韩式烧烤印象特别深刻带着眼泪的调味料然后都快吃完了，你知道吗？终于我先生说我去洗手间，然后就进去，就大概快20分钟都不肯出来那终于出来了他就向大家道歉对不起我这个太固执了怎么的就勉强那一次是就是说我们已经是牧者，但是其实我们并没有成熟，在我们关系互动上还没有一个就是说能够立即能够面对解决，然后把其他人也捞进来了那样子的一个情况，所以也挺
挺印象深刻的。这个有让宋文来补充。好的，宋文牧师真的听着，刚才我的眼泪都快掉下来了，我跟着师母有同感，好像就着那个韩式烧烤在流眼泪的那个感觉哈。这听了师母讲，觉得哎呀，怎么回事？你们发生什么大事了？就是刚刚夫妻营，这夫妻营不就是让你们两个人啊，这个关系更好吗？我们都觉得我们上完了课，是不是马上我们就关系就好的不得了了？因为那个时候刚新鲜出炉嘛。那为什么在那个时候居然你会发这么大的一个火呢？啊，那能不能来讲一讲你当时是怎么个情况？补充2个背景，就是我们那一天不只是去 IKEA， 我们也去了大统华，因为我们一样没有这种中国的或是亚洲的超市，是不太有这种买得到这些东西。那在那个薛仁看到啊这么难得的一逛啊，就大手一花，就是300多块加币的东西买了，然后我就堆上我的车。我那时候觉得这个太夸张了，就是为什么要买那么多？我知道平常我买不到嘛，但是你买这么多，我们也不是马上回家就可以冰了，我们还要至少开车要2天的路程。就是对我们总共12小时，我分2天，我因为当初技术没有那么好，不敢1天开那么长。那这东西在路上怎么会不会坏掉啊？就觉得说你拼了是很难的买到没错，但是你拼命把它带回去，到时候其实如果坏掉的话，你带回去也没有用，所以那个时候就已经稍微有点摩擦了。那虽然就说你不是在父亲里面说，如果最后我们还有3天的时候，你会带我去吃想吃的，带我去想买的，那怎么现在就马上一出营会就不兑现承诺了？我跟他说，这300多块东西，不要想3天，3个月都吃不完啊！需要那么多，而且我们还要开车回去，不是说今天马上就可以回到家。对，所以就那时候就已经有些冲突。到 IKEA 的时候，就是大家其实都还没有情绪没有过去。那Sharon就想说，哎，那刚从夫妻营这边学了这个倒垃圾嘛，那我们来练习一下，然后坐下来练习倒一下的时候，那我就跟他说，等一下人家这个太太就马上在20分钟就要来接我们了，20-30分钟就来接我们，够时间我觉得是不够的。我说等我们吃完饭回家，回到那个我们的房间里面，我们可以再来谈啊。可他说不行，他就一定要现场就要把他的不满讲出来。结果他啪啪啪讲完了以后，没有我的 turn， 因为太太人家已经在门口打电话说他到了，我们必须出去。那我就觉得很不平衡。那加上我的原生家庭是我排行第2，就是父母本来在我身上的关注比较少。虽然可能后来稍微知道，我有一个怎么样地雷有一个按钮，就是我常常自己觉得别人不愿意听我讲话，因为我夹在中间，这老二情节。所以那个时候又碰触到我这个按钮，就是我真的没机会讲啊。他讲了啪啪啪讲了很多 ，OK， 我理解了，我明白了，我听到了，但是呢我没有机会讲，因为他那个对方已经来接我们了，那我必须要去付这个晚餐，所以心里面就是我觉得很不平衡，而且很生气。更生气的是，我已经事先提出来说我们时间不够，我们可不可以等到吃完饭？那他这个薛仁就我就觉得他是一意孤行，一定要在现场在那个这个 IKEA 去倒这个垃圾。那倒完了，他舒坦了，哇，换我了，我没有，心里堵着慌，没有的，还要得去应酬吃这个饭啊，我真的是学的心里非常的不平衡，然后有冤没出声的感觉，所以就赌气就很不成熟的让请我们去吃饭这个夫妻这个好意呢变成了反而觉得很尴尬，卡在中间。那的确像学员讲，一开始他们也打算讲就是先吃饭，先圈圈，就是这个，而且我又忽略一件事情，就是我在肚子饿的时候，情绪会更不好，更不容易控制情绪。那又不吃饭，那是绝对是错上加错，就几乎要走向万劫不复的深渊了。那
我觉得感谢神的是，在那时候圣灵也提醒我，让我看到就是不只是这个学人的眼泪，还有对方，特别是他那位夫妻的太太，他就很义正言辞的去指出我说，你有没有考虑我们请你吃饭的感受是什么？就是我们这么好意的请你吃饭，就要看你这个脸色，然后因为你的情绪不好这样子他说我可以理解你，学人他刚学这个，但是他没有可能用的不是很纯熟，在不对的时间，不是一个很恰当的时间去运用，然后让你觉得不舒服。但是你是一个长大成熟的，还是一个牧者，你现在学习控制你自己的情绪啊，大概是类似话，也是打醒了我在当时所以我就说，那对不起，让我去一下厕所，我去调整我的情绪。好，就坐在厕所那个里面开始跟神祷告说上帝啊，怎么办？救我！我知道我这样不对，可是我情绪我自己没办法处理，我只能请你帮助我，求你帮助我去胜过这个我心里面的觉得不满、觉得不平这种负面的情绪。然后呢，至于这个晚餐跟这对夫妻的关系，还有跟我太太的关系，还有的救要不然我就是自己毁了嘛。所以我自己还有一点理智可以判断出来说，我所做的事情是正在对所有的关系都在，包括我跟对上帝的关系都在做破坏的工作，而不是建造的。那现在上帝求你给我的机会，我悔改，让我怎么样就可以挽救我就在里面祷告。祷完告我就出去，出去就跟所有人道歉，就像刚才薛仁讲的，也对这个夫妻道歉，是因为他们这么盛情的接待我们，又邀请又请我们吃饭，给我们饯行。那我因为我个人自己情绪处理不好，带给他们这么大的这非常的不礼貌，这非常的不尊敬他们，然后也让薛仁本来是期待已久，然后在我们那边没有韩式的烧烤，好不容易来这边还不用自己花钱，人家请你吃饭，搞成这个，对不对？搞成这个不是美好的回忆，而是呢这个非常受伤的记忆那真的是我自己的问题嘛，这我绝对有我的责任，所以跟学人道歉那就是就是先吃饭，然后呢，那后面就是开始吃饭，大家的关系就比较缓和了，然后后面也就是可以彼此的在聊天就是稍微那天就不是就是谈崩了，就是这个就气氛就一直僵到底，就是后面也有这个挽救的机会。这一集就是让看到说，就是看到说每个人都会有情绪，但是我们不可以因为别人让我感觉别人让我情绪不好，然后呢我也就要让别人不好过，这种报复的方式是行不通的，在关系上面是绝对这个行不通的。最好的方法就是把你的负面情绪带到上帝的面前，求上帝帮助我处理好了负面情绪以后，我才能够更好的更有这个理智的看到轻重缓急优先次序，什么是最重要的然后去处理。那到最后我的情绪也可以得到处理，然后对方情绪也可以得到处理，事情也可以得到比较好的处理，那这样才是一个可以两个人可以继续往前行，否则很容易就冷战，或是这个为解决问题这个里面一个疙瘩一直放在里面，等到以后又一件事情又触发，又火山又爆发，又崩裂了，那又崩溃了，那就是变得负向的循环。所以善用，即便是吵架的机会，我们也其实可以，如果有神给我们的智慧，我们还是可以在那个当中去扭转，就是借由我们一个小小的这个不成熟的这个当初不成熟的这体验，跟希望可以给大家一点帮助。当然，上帝后来他也出手，在隔天，然后我们就会分享，我们回家的旅程当中又发生了一件事情，让我再次的意识到说，真的很多事情不是掌握在我的手里，我能够掌握的就是现在，我如何能够去好好运用上帝给我的现在，去为我跟薛仁之间的关系能够加分，能够建造这个取决于我的智慧，取决于我对上帝的敬畏，我对上帝的顺服。所以
我觉得这是后话，我们下一集会再谈的。求你用我做你的器皿，将你的爱分享出去。